汉的豆皮给我的感觉就是有点像温州糯米饭这样的神之不在的那种感觉。这三鲜的吧？哇哦，炒葱，哇！哇塞，朋友们，我们现在在碳水之都武汉啊，就说这边的过早呢，全国可以排前三。过早的意思呢，我查了一下，它就是说每天早饭跟过年一样。那我们今天跟大家一起在武汉过个年了 ，Let's go！ 我们第一家选的是这个，隔壁也是鱼翅，我觉得这两家店肯定有什么故事在里面。它外面那个人翅就说明，哎，就吃这家宽细粉和面条，我们要了一份细粉，细粉这碗我的，三勺木鸡酱一半，然后放牛肉。葱，这萝卜，这萝卜干也是榨菜，花椒粉。它这个面窝是用大米做的，然后中间会有一点点的空，2块钱一个。我们拿一个面窝。这家店是吃麻辣拌面和面窝，还有蛋卷。蛋卷我们卖完了，来太晚了，我已经在咽口水了。现拌的就是感觉很不错，19块钱。这个面窝是2块钱，来我们尝一口面窝。哇，这面窝好好吃。脆，它是一半带脆壳，一半带软软的面的，咬进去第一口是很香的。然后它里面的米啊，是带了一点这种姜味、葱味、蒜味，我觉得这个超好吃。嗯，再来口粉，哇，绝了！然后它那个面啊，吃起来是那种滴溜就滑到胃里了，就没有舌头损伤。哇，然后这个牛肉啊，是特别嫩的那种牛肉。我觉得整个面吃起来是那种麻辣香的，特别好吃，那个酱味酱的也很到位。第一份就这么定了，你们想要说后面肯定还有更好的，等等我。这个来武汉豆皮必须吃一下，一份蛋酒，再一份三鲜豆皮，就这些。刚好我们这一锅是新出炉。豆皮这做一锅要多少时间？那层白色的是什么？绿豆膜浆，然后绿豆膜的浆下面，然后再一层鸡蛋，做了多少年了？几十年。几十年了。哇，这是胡椒粉吗？胡椒粉。胡椒粉。啊，鸡精味的。这糯米饭啊。好，再来一层。放油了。这三鲜的吧，有点像我们那儿酱丁哎。哇，这豆皮这么漂亮。一天要做这样几张？几十个啊，几十个。哦，撒葱。这是一份的量吗？这个是蛋酒啊，3块钱一碗，它就是甜酒酿冲一个滑蛋。我们来一小口。啊，这个就是我们小时候吃的甜酒酿糖吞蛋，它只是把蛋打匀了，我们是整个蛋扔进去。对，这个是今天的精华，观众老爷们先吃，必须你们先吃。来，我们来一小口。与其叫它豆皮，还不如叫它一份糯米饭。如果它选配料的话，糯米饭是第一位的。哇，这个我觉得就是武汉码头文化酝酿出来特别管饱的一个汤肉结合物啊。这家店跟其他家店的那个豆皮的味道是不一样的，比较有记忆点。它里面三鲜应该是用的是香菇、笋丁再加豆腐干嘛，吃到后面还是很油的。嗯，好吃。好，我们去下一家。我来武汉生套系列还是一定要吃一吃的，我们这找的这家也开了20-30年的老店，牛肉牛腰再加猪肝，好，生套三合一。老师，我扫你对吧？宽粉吧，宽粉吧。来，我来拍一下，看这是牛腰，啊，切很薄，这个牛肉烫到6分熟，8分熟。好，20块钱的量有点多的。葱、香菜、萝卜丁、酸豆角、蒜、蕨菜，感觉这个量放到我们那儿是几乎是致死量了。你看20块钱的肉完全找不到，你看这个肉粉的粉的，这个肉是稍微腌过的，而且稍微加了一点点那个苏打粉发热的，整个肉吃起来很嫩，而且是很鲜的。我们来个宽粉啊，因为已经吃过细粉了。哇，好好吃！它那个宽粉吃起来是有一点劲道的，跟细粉不一样。整个汤的味道是很重的，所以它整个宽粉的面条味道都泡进去了。我们要的是三合一啊，牛肉、牛腰和猪肝，我吃，然后配合这些小料，然后整个汤底吃下去最后会有一点点的回甘甜，很好喝。今天的夜宵，我们把这点酒全部干了啊！哇，
武汉不是周黑鸭很有名吗？我们特别喜欢吃周黑鸭，所以买了周黑鸭的股票，但是输的钱呢已经可以够吃一辈子的周黑鸭，所以今天我们选择吃这家叫黄毛，也开了几十年了。它鸭脖比较便宜，2块钱一根，但是这里总共70多块钱。武汉的鸭脖啊，这家店看看怎么样。嗯，好吃啊，希望它别上市，上市我也不会买。它这个卤味就是入味到里面的每一丝的肉了，我觉得跟周黑鸭不一样，就是它没有甜。这鸭头是8块钱一个，好像。哇，好吃哎！它卤得很均匀，每一丝肉酱味都是刚刚好，我觉得好吃。嗯，来，来一口吃。作为一个杭州人的味蕾啊，我觉得武汉最符合我的口味的是那个豆皮。武汉的豆皮给我的感觉就是有点像温州糯米饭这样的神之存在的那种感觉。作为一个蛋白质博主，在武汉今天吃了一天的碳水，我觉得已经还是很满足，至少它的碳水里面都是带一点点肉的，不是纯碳。但是作为杭州的味蕾来武汉，我觉得各方面都口味更重一些，你觉得呢？碳水之都就是这样的，重碳水重口味，这个是我对武汉碳水的评价。好，那今天这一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点个赞啊！那么下期想看哪个城市，评论区告诉我们，我们下期见，拜拜。